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都要收看高高講客會。今日你來到新埔，我來看兩邊嘅古蹟哦。首先，我們要先來去找郭老師帶我們進去看一下。郭老師，你今天帶我來這地方非常古色古香哎。是，這是我們新埔的3級古蹟哦。3級古蹟哦。而且剛才看到這邊是劉家祠堂。說到這個古蹟，老師你知道古蹟的客家話的講法就是古蹟，古蹟，沒有錯。而且啊，我有聽說今天來到這個地方，就是新埔古蹟歷史棟橋哦，嘿，對不對？對。因為我有先查過功課，光是在新埔這個地方，非常多像這樣3級古蹟，就是老的祠堂，而且歷史都非常久了。是。老師，你可以大概跟我介紹一下這樣建築有什麼樣的特色嗎？我們往裡面看一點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现在可以看到它这边有很多的飞檐。对。你可以看一下这边的建筑物都非常的精致，而且我发现一件事情哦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走进来的时候，包括在外面的时候，就有发现这些啊精雕细琢的那建筑师的功法非常的细致哎，在现在应该很少看到这么细的工了吼。对，代表这建筑师功力要非常强。是。老师，那你知道这个建筑师的客家话要怎么说吗？建筑师。建筑师。没错，建筑师，难怪人家会说新埔古蹟歷史棟橋，就是这样的意思。老师，那你再带我来去参观一下好不好？好，去外面看一下那边好不好？ OK， 那边好像还蛮多。你们是不是也想要规划一下自己的小旅行呢？在这边，明珠带大家来复习一次我们今天学到的新单字哦。来看到第一个单字呢，就是古蹟，古蹟，古蹟。有没有发现跟中文其实发音很像哎？第二个呢，我们来学到的就是建筑师，建筑师，建筑师。第三个，我们来学一整句话，来看到这句话就是新埔古蹟历史悠久，新埔古蹟歷史棟橋，新埔古蹟歷史棟橋。新埔这个地方呢，非常的古色古香，值得大家好好的深入去玩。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